秦总，专门给您泡的热咖啡。嗯，您趁热喝。嘿嘿嘿嘿嘿。王副总，人家也想要吗？秦总是总部派过来的，王副总照顾的理所应当。丽莎，你一个副总秘书，应该给王副总泡才对吧？切！当时我还以为老许在跟我开玩笑，直到飞机舱门关了，我才知道老许说的还是开玩笑。唉。嘿嘿嘿嘿嘿嘿。哎呀，嘿嘿嘿嘿，宝贝儿，你可想死我了！讨厌啊！刚才还和人家秦总献殷勤呢，怎么不见你把他推进来啊？哎呀，一个空降的总裁在我面前傲，哼！这趟航班我肯定给他扒了。哎呀，你弄疼我了！谁手机没关？我手机响了。我的也响了。见鬼了！我明明开的飞行模式，怎么还会有信息进来？审判游戏热身完成，丽莎王副总，每人奖励1万元。1万元！微信到账1万元。这，啊？怎么回事？什么游戏啊？各位，刚刚忘了告诉大家，我们的工作群刚刚更名为审判游戏。现在游戏启动，服从者生，违抗者死。服从者生，违抗者死。这死啊！王副总，可以呀，这游戏也是团建中的一环。我他妈根本不知道怎么回事。不是你，那就是丽莎了。刚才就你俩去洗手间了。妈的，这全公司都知道我和丽莎这个死女人的事情了。这游戏到底是个什么鬼玩意儿？装，接着装是吧？够了，王副总，怎么回事？秦总，我也不知道怎么回事。这个审判官是突然就出现在群里了，而且群名也是他修改的。我不管你们是谁在搞这种无聊的恶作剧，赶紧停止，把局名改回去，不要影响大家团建的心情。秦总，不是我，不是我啊，不是我，我就是一导游。哎，你们别看我，我刚才就说了，不是我。王副总，把这个审判官踢出去，等下了飞机，让 IT 部门同事查一下。是，走。秦总，踢不掉，提示该用户不存在。审判游戏正式开始，第1条指令，请忠厚，听闻必杀。规则限时1小时，亲吻过程超过20秒，任务完成奖励5万元，任务失败、超时或时长不足，接受死亡审判。这，好哥和李丽马上就要结婚了，这游戏不是强人所难吗？周浩，你要是敢去，我就立刻跟你分手。小丽，这规则都说了，如果做不到就得死。你也不想看到我出事，对不对？我说了，
如果你去，我就分手。就亲一下而已嘛。我都不介意。周浩，你是不是不敢啊？老林，周浩要是真亲了丽莎，那他女朋友不得当场跟丽莎翻脸啊？浩哥要是真亲了，李丽小心一点，一定不会放过丽莎。好吧，你不愿意就算了。飞机已平稳航行，为了您的休息，我们将关闭夜灯。老林，想想。浩哥，我帮你完成任务，5万块钱，咱俩平分，怎么样？行。恭喜周浩丽莎完成任务，奖励5万元。周浩，你不是答应过我吗？你们刚刚在卫生间做什么了？小丽，你听我解释，我真的只是为了完成任务。李丽，不是我说，你家周浩的接吻技术真是不怎么样。要不是他愿意分给我2万5，我才不愿意跟他接吻。丽莎，分明是你主动勾引的我。周浩，我们从大学到现在8年，我没想到你居然是这种人。小丽，你听我解释，我真的只是为了完成任务，而且2万5已经到账了，我们下飞机就去买包。什么完成任务啊？你刚才不是说早就想亲我了吗？周浩，原来你早就想出轨了。而且啊，他还跟我说，早就受不了你大小姐的脾气了。他说，就算这游戏不给钱，他这波也不吃亏。贱人，你给我闭嘴！丽丽，你想干什么？贱人，你敢打我！我是帮你认清你身边的渣男，你应该谢谢我。察觉到极致仇恨，触发终极审判游戏。今天最后一个任务，复仇女神的抉择。仇恨源头李丽自动成为审判者，有权制定游戏和人选，限时1分钟。小丽，我错了，都是丽莎，是她主动勾引了我，我一直爱的都是你啊！李丽，是他，是周浩，他求着我完成任务的，跟我没关系啊！你要选就选他。选，我当然要选，我要让你们为自己的所作所为付出代价。小丽，都是我的错，你原谅我这次，就这一次，好不好？当年我跟你在一起的时候，我家里人就反对，是我一直坚定的选择你。现在想想，我当初就应该听家里面人的。好啊，你现在后悔跟我在一起了是吗？对。行，那就分手，现在就分。分手？你以为分手就能抹平对我心中的疤痕吗？
你还想怎么样？我只是亲了她，我又没做对不起你的事儿。我想怎样？我想你周浩在我眼前永远消失，我再也不想见到你了。完蛋，去死吧！复仇者游戏发布成功，今晚之后将永远消失在李丽面前。任务完成，获得奖励10万元。老林，按照这个游戏的尿性，周浩今晚不会死吧？浩哥，你还是好好哄哄李丽吧，毕竟她生气也是因为爱你。是。浩哥，今天确实是你做的不对。不管怎样，你跟李丽都在一起8年了，好好跟她说说，别闹太僵。就算分手，要好聚好散。你说我今晚不会真的死了吧？应该只是恶作剧，别太当真。先去哄李丽吧。小丽，一切都是我的错，我们到地方好好聊一聊，好不好？到 M 国还要飞10个小时，大家先休息一会儿，等下了飞机有什么事再说吧。周浩，这可能只是个误会，你先坐我这儿吧。老李，近水楼台呀，睡你的吧。哦。Ladies and gentlemen, because of turbulence, please remain seated. 李丽指定任务完成，周浩永远消失，获得奖励10万元。浩哥呢？是李丽的声音，从洗手间传来的。刚才，死了，真的死了！周浩，你醒醒，周浩，周浩！难道这游戏是真的，不是恶作剧？乘务员，快来人呀！不用白费力气了，这趟航班从你们上飞机的那一刻就已被我接管。目前飞机上除了你们，没有任何人。这怎么回事？不是我害的周浩。李丽，你发布任务的时候就知道会有这种结果，现在哭什么？我不知道，我真的不知道，我当时只是被气糊涂了。我说的都是气话，我根本没想过让周浩死。我以为只是恶作剧，我也没想到这个游戏会死人啊！李丽，就因为周浩亲了我一下，你就故意发布让他消失的任务，你的心好狠啊！不是，我根本没想过让他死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会这样。是你，都是你！要不是你勾引周浩，周浩根本就不会死。哼，是你发布的让周浩消失的任务，跟我有什么关系？倒是你早就想让周浩消失了吧？我当时说的都是气话，我也没想到。哼，气话？谁不知道你妈一直不喜欢周浩，嫌周浩穷，为这事儿你们还经常吵架。哼，之前你还跟我说过，一家人背着周浩给你介绍了相亲对象，是周浩一直纠缠你。现在周浩死了，你是不是彻底摆脱他了？那你又是什么好人？
明知道我跟周浩是一对，你还非拉他去洗手间。我们只是亲了一下，是你心狠手辣发布让周浩死的任务，是你是害死周浩的凶手。是你是害死周浩的凶手。李丽，你冷静冷静，大家都不想事情变成这个样子。秦总，你现在出来装什么好人啊？之前我和周浩去卫生间的时候，你也看到了，当时你怎么不阻止啊？你们的事情我不会管。哼，丽莎，你别什么人都攻击。我记得周浩一直有心脏上的疾病，去世应该是意外。现在我们在飞机上，先把周浩安顿好，等下飞机就报警。麻烦男同事把老周抬到旁边吧。老林，这场游戏该不会还要继续吧？这也太邪门了！我有点担心丽莎和李丽了。难道真的是巧合吗？复仇任务完成，20分钟后将开启下一轮的审判游戏。下一轮审判游戏还要继续？这都死人了！周浩就是因为玩这个游戏死的。我要辞职，我不玩了，我要退出这个游戏。这作业我不去了，我要走。退出游戏是为违反规则，审判死。我不玩了，我不要死，我不要死！李丽，你看着我，飞机不可能停飞，你也不可能从窗户上跳下去。只要在飞机上，我们就不可能逃离这场游戏。你听我说，只要我们现在开始遵守规则，我们就能活下去。规则？什么狗屁规则？我不玩了，我不玩了！李丽，你冷静一点。你没有看到审判官发的信息吗？退出就是死，你难道真的想死吗？死亡的规则被印证了，那接下来的游戏一定会围绕死亡开始。老林，你觉得周浩的死真的是因为李丽发布的那个任务被审判了吗？会不会有人借着游戏的名义杀人？不好说，审判官的存在本身就很诡异，飞行模式下能发消息转账，还能精准执行消失任务。不过不排除你刚刚说的，有人借游戏之名杀人。不管情况如何，接下来我们都必须小心。您好，您拨叫的用户暂时无法接通，请您稍后再拨。从现在开始，大家在自己的位置上关闭手机，我倒要看这个审判者到底想干什么了。规则不容置疑，挑战权威者必须付出代价。第3轮游戏，权力转盘启动。规则：全员投票，从李丽和秦雪中选出1人，得票多者将成为下轮审判者，输者死亡，全员放弃游戏，飞机将在半小时后坠落，全员死亡。飞机坠落！老林，上学的时候你是咱全寝最聪明的人，现在怎么办啊？我再说一遍，谁都不允许玩这个游戏了，谁都不允许投票。秦总，你也看到规则了，大家不玩都得死。玩，必须玩，我不想死。秦总，如果你能尽早阻止周浩和丽莎，这一切或许就不会发生。这个游戏我要玩，秦雪，你也别想处身事外。李丽，你疯了！疯了？我只是看清现实，周浩死了，我要给他一个交代。你是总裁，这次是团建，现在出现这种事情，你也逃不了干系。这游戏虽然残酷，但只要我们遵守游戏规则，就能活下去。大家难道要熬到飞机坠落吗？
我本来不想玩这个游戏的，但现在看来，我没得选了。大家先冷静一下，我们再想想其他办法，说不定还有转机。当然有转机，我们是集体选票，票数少的那个人会死，他死了，大家都能活。你想让谁死？秦总，不如这样，你亲我一口，我把票投给你，怎么样？你无耻！哼，行，那我就把票投给李丽。还没开始投票呢，大家就乱成一锅粥了。看来这个游戏啊，能激发出大家最真实的一面。大家都先别吵了，现在最重要的是想清楚怎么投票，我们不能盲目的做出选择。时间不多了，大家抓紧时间投票吧，到时候来不及了。各位，游戏里规则说了，下一轮的获胜者就是游戏的审判者，你们把票都投给我，我让你们下一轮游戏想要什么就给你们什么，怎么样？那我想要你们秦总的。没问题。李毅，这是你逼我的。各位，我是公司总裁，只要你们把票投给我，升职加薪，年终奖翻倍。秦总，你现在也知道怕了？怕？我秦雪就不知道怕字怎么写。我只是不想被这所谓的审判者玩弄于股掌之间，沦为他杀戮游戏的牺牲品。怕就直接承认。现在这个时候，大家不会说什么。别把这个话说得这么冠冕堂皇。你，秦总，你刚才没有听清楚李丽说的什么吗？她说只要她赢了，下个游戏我们想要什么就能有什么。你说的升职加薪、年终奖翻倍，是不是不太够啊？好，每人100万，你们可以录音，等下了飞机，我立马转账。各位，你们把票投给我，我会让你们心想事成。只要你们把票投给我，每人200万。王副总，自从秦雪来到咱们公司，你就一直被他打压着。如果不是秦雪，咱们公司这个总裁的位置一定会是你的。你就这么甘心一直被他打压着吗？李丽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我什么意思？你们把票投给我，我赢了就可以指定做任务，我可以让秦雪陪你睡。李丽，平时你一副人畜无害的样子，没想到到了生死关头，你为了目的不择手段。怎么样，成交吗？你说的条件倒也挺诱人。王副总，想清楚了，机会只有一次。林墨，你呢？准备把票投给谁？我李丽，你刚才说的话当真吗？你真的让秦雪跟我……你放心，等我赢了，我绝对说到做到。300万，把票投给我，落地之后我立刻兑现，我以我的名誉担保。浩哥，王副总已经把票投给我了，你把票投给我，秦雪那边就完了。可是秦总那边给300万。浩哥，别犹豫了，把票投给我，我保证我赢了，绝对让秦雪好好陪你一次。难道你就不想好好尝尝高高在上的秦总私下是什么滋味吗？你疯了！疯？这就是活下去的代价。好好想想，能分钱，还能实实在在的享受。秦雪确实漂亮，反正接下来还有其他游戏，钱肯定不会少。行，我投你。导游啊，这个时候不是你讲义气的时候，站错了队，可能下一个死的就是你。跟着我玩，让我赢得了审判者的能力，到时候就可以指定秦雪做任务。我就是一个外人，
被卷进来已经很冤枉了，我能不能不投票？丽丽，你别在这蛊惑人心，你以为你赢了就能活下去吗？审判官的把戏你还不懂吗？他在享受我们内斗。别唱高调了，不试试怎么知道？总比跟着母只会下命令却屁都没有用的领导等死强吧。李丽，审判官的目的就是为了让我们相互猜忌、互相残杀，我们不能上当，我们得想办法结束游戏。结束游戏怎么结束？用嘴吗？丽丽，你理智，你的筹码根本无法跟秦总相比，硬拼下去只是送死啊！你就这么断定我赢不了？这不是赢不赢的问题，你的这种手段不光彩且危险。你想过飞机落地后吗？飞机落地后，你就是杀人凶手，到时候你怎么办？少在这里假惺惺的。飞机落地后，如果我不努力，飞机没落地前我就会死。李丽，靠这种龌龊手段拉票，你觉得赢得光彩吗？秦总已经生死关头了，这个时候还讲什么手段光不光彩？用你陪他们睡，换我活着，不是很好吗？你无耻，我无耻。秦雪，你以为你自己很高贵啊？林墨，你们只要把票投给我，落地之后我承诺的300万一分都不会少的，转给你们。我以我的名誉和全部身家担保。秦总，大家冷静一点，我们可以一起分析规则，找出审判官的弱点，总比好过现在被他分化，各自为战强。投票时间还剩下5分钟。秦总这次输定了。秦总的筹码都这么高了，怎么还会输？难道这些人都不喜欢钱？筹码高不代表一定能赢，李丽手里握着的是能颠覆局面的东西，虽然不光彩，但确实能对秦总造成致命的打击。现在关键是怎么把主动权从李丽手里夺回来。那该怎么办？我还没想好，但我总觉得这个游戏有漏洞。老林，都这个时候了，别卖关子了，赶紧说吧。审判官的规则不可更改，但在选票游戏中有一种情况会出现，那就是平票。抛开游戏中的秦总和李丽，我们还有6个人。如果我们把这些票平均分给秦总和李丽，那这一轮游戏我们依旧可以全员存活。对，这样我们就能改变这2选1的死循环。这是不是太冒险了？要是审判者觉得我们在钻空子，惩罚我们所有人怎么办？确实冒险，但我觉得可以赌。继续这样投票，我们都会陷入绝境，人也会越来越少，没有人会幸免，不如拼一把。对，我们把难题抛回给审判官，这样至少可以打乱他的节奏。各位，大家是选择相信我和林墨，还是选择继续游戏？我选择继续游戏。我选平票。大家呢？我觉得林墨说的对，这游戏就是想把我们逼到死角。现在航班还有8个小时才能降落，我们也只剩下8个人了，死亡早晚会落在我们头上。大家倒不如一起想办法破解游戏。我无所谓啊，大家选什么我就选什么。那我也选平票。我明白了，苏晴，你想害死我对不对？不能平票，苏晴和林墨是在害大家。平票等于放弃游戏，游戏规则里说了，放弃游戏飞机就会坠毁。老林，我觉得李丽说的对，这样是不是太冒险了？被审判官牵着鼻子走就不危险了，在他的规则里玩，我们永远玩不过他。投票时间只剩下1分钟了，快，没有时间犹豫了，要想活命就按平票计划投。记住，我们真正的敌人只有躲在背后的审判官，不是我们自己。我觉得林墨和苏晴说的有道理，大家不能坐以待毙，我们倒不如拼一把，还有机会。可是这风险太大了，万一失败了呢？但如果不这么做，我们迟早都会死，还不如赌一把。反正现在死的又不是我，轮到我再说呗。投票结束，平局。各位，秦雪和李丽的票数相同，这一轮没有人死，但游戏进入了更有趣的阶段。平票的2位共同接受审判。完了，果然。
同时接受审判，这……林墨，你不说凭票就没事了吗？为什么会这样？凭票是为了让我们在上一个游戏里活下来，给我们大家争取更多的时间。终极审判任务对局现在公布规则，参与者秦雪、李丽，任务内容：献祭。秦雪和李丽各有一次机会指定另一个人做自己替身，接受本次审判。若双方指定同一个人，则该人死亡；指定不同，随机抽取一人，限时3分钟。超时未指定，则视为自我献祭，直接死亡，不得指定对方。指定替身，这是要让秦雪和李丽亲手杀人，目的就是为了摧毁他们的道德底线。完了，是不是让他们俩随便拉个垫背的嘛？林墨，这规则太恶毒了。审判官的目的达到了，他不满足于他们自相残杀，是要把我们所有人都拉下水，当他的刽子手。只要死的不是我，我可以牺牲任何人。哼，丽莎，平时跟我装闺蜜，但我知道你偷偷向秦雪打我小报告，还有周浩就是你害死的。丽丽，你想干什么？对不起了，丽莎，要怪就怪这游戏规则。不要选我，丽丽，平时我们关系不是最好的吗？求求你，你不要选我。朋友，你和周浩背着我偷偷干不要脸的事情，怎么没想到我们也是朋友？所以背叛的人就该死。不要选我，李丽，你还不明白吗？你选谁都是在杀人。杀人？秦雪，你说的倒轻巧，那你呢？手指头一动，不也是和我一样？少在这里装清高。指定时间还剩30秒。选李丽，规则不允许。丽莎虽然平时嚣张跋扈，但现在是最无辜的受害者，而王副总从一开始就形迹可疑，甚至可能他才是幕后推手。我选王副总。秦雪，老子招你惹你了？你和李丽的恩怨，扯我干什么？王副总，看到了吧？秦雪就是这样的人。哼，想让我死是吧？老子先弄死你！等等，我还有个办法。你少在这胡扯了，老子都快要死了，你还有什么办法？规则里说是指定一个人当替身，但规则里没说这个人是活人还是死人。你们忘了，飞机里除了我们8个人，还有一个人。你是说已经死了的周浩？对。林墨，你比我想象中更聪明。的确，规则里没说这个人是活人还是死人。如果可以指定死人，那这一轮我们依旧可以全员存活。对，上一轮游戏凭票我们都没事，这一轮只要李丽还有秦雪都指定替身是周浩，那我们大家都不会死了。这是唯一能避免牺牲活人的办法。指定周浩，周浩已经死了，不可能再死一次。无论如何，试试这个办法，都比我们自相残杀强。对，李丽，听李墨的，指定周浩，这样大家都安全，丽莎也不用死。丽丽，求求你了，选周浩，别选我！都给我闭嘴！你们到底还有没有良心了？周浩已经死了，你们还不放过他是吗？还有10秒，快！李丽、秦雪，你们都选周浩，没有时间了。万一规则不认死人，那我就会白白浪费这次革命的机会。选择确认，秦雪指定周浩，李丽指定李莎，指定对象不统一。现在根据指定人员随机选择一人，开始审判执行。为什么？丽丽，到底是为什么？就算我选了你，你还有50%胜的机会。但我和秦雪如果都选了周浩，审判官一定会评判无效，我一定会死。结果应该出来了。不要说我，千万不要说我，千万不要说我，千万不要审判我，我还想活下去。随机结束。
被选中替身的人是丽莎。为什么是我？为什么？不，我知道了，是你们一直都在骗我，你们一直在演戏，我不玩了，去你妈的审判者！苏晴，你和李萌不是最聪明的吗？你救救我！你救救我！我想活下去，你救救我！李萌，我求求你，我想活下去，救救我！你让我做什么都可以。没用的，太晚了。审判开始。审判执行完毕，丽莎死亡，本轮献祭结束。这游戏太可怕了！我就是一个导游，为什么要把我卷进来？我要回家，老林，我要回家。林默先生，你提出用死人来规避活人牺牲的方案，充满了想象力，它也太天真可爱了。你利用规则在我面前玩文字游戏，你成功激怒了我。接下来的游戏，你准备好了吗？对于你这种试图挑战游戏本质、破坏游戏乐趣的小聪明，必须予以纠正。真正的乐趣在于剥离一切社会伪装后人性的直接碰撞。林默、秦雪，对决即将开始，请准备。规则：林默、秦雪，你们轮流向对方提出一个最想要的答案，对方必须回答，由审判官判定答案的真伪。3局2胜，得2分者获胜，平局加赛，胜方获得奖励40万元，败方接受审判，死亡。提出与回答限时1分钟，超时视为失败，接受审判。游戏时间5分钟。哎，老林，机会来了，找点刺激的吧。都这个时候了，没人会对女人感兴趣。哼，有意思了，秦总，你可要对下属真诚点啊。林默，坐吧。秦总，得罪了。林默，我很欣赏你的勇气和破局的魄力。只要我们都能下飞机，我一定会向总公司推荐你。秦总，都到这个时候了，没必要给我心理暗示和画饼了吧？既然被你看出来了，既然躲不过，那就面对吧。接下来我会放下所有的戒备，争取让我们所有人都能够下飞机。秦总，我的第一个问题，在我们团建之前，公司总部是不是已经做出了准备裁撤整个业务线的决定？这次旅行本身就是一次遣散之旅。秦总，这是真的吗？绝无此事。总公司很看重你们团队，这次旅行是奖励。回答虚假，林默加1分。林默，该我了。我听说一些传言，说你喜欢我，是还是不是？我去，这问题有点狠啊！秦总怎么回事？怎么问这种问题？这让我怎么回答？难道他在给我下套？林默，看着我的眼睛，是还是不是？叮咚，回答超时警告！5、4、3、2、1。不能被他带偏节奏，真假不重要，破局才重要。秦总，您都说是谣言了，
那肯定就不是真的。所以我的回答是不喜欢。莫哥，够狠！林默回答：虚假秦雪加1分，比分1比1。秦总，现在轮到我了。好，你问吧。不能问无关痛痒的，那样会被审判者判无效和敷衍；也不能问真正致命，可能让秦雪难以回答的。最后一道题了，争取时间和破解机会。我的问题是，从游戏开始到现在，我是不是你除了自己之外最不希望死掉的那个人？操！能不能问点有用的呀？谁想死啊？你不想他死，他不想你死，有屁用啊！到最后不还得死一个？这问题有点意思。有意思，这问题本身就像一个精心设计的陷阱。诚实的答案对我有利，但这会不会正是林默想要的？他在赌什么？赌我的真心，还是赌我的算计？林默，我不知道你在盘算些什么，但这最后一局，我跟你……怎么，秦总，我的问题很难回答吗？是。回答属实，秦雪加1分，比分1比2，秦雪获胜。林默输了，那岂不是……我去，老林，你是不是要死了？秦雪，你没发现林默一直在故意让分给你吗？苏晴，在规则面前，我不至于用这种方式获胜。刚才回答林默的问题，只是出于真心。真心？你的真心就是想让林默去死吗？你，林默，你选择让我赢，你到底在计划些什么？因为我不想赢，至少不想就这么赢。林默，你……秦雪获胜，林默失败，接受审判。林默，你心里到底在想什么？你快说呀！难不成你真的一心求死？我的目的达到了。目的？林默，你准备好接受审判了吗？我准备好了。很好，林默，你真的很有趣，但游戏还没有结束。由于本场对决中没有胜负，现在强制修改结果，所以我决定修改结果。这么说，老林，你是不是就不用？哼，高效！审判者肯定不会放过任何一个人，你们两个必须审判一个，即使不是你们两个，也可能会是我们其中一个，谁都跑不了。王副总，你别吓我呀！检测到存在明显的保护性谎言，触发隐藏规则，林默、秦雪双方均未获得胜利，免于审判。但审判后续将会升级，下轮游戏将于5分钟后开始。太好了，我们都没死。别高兴得太早，我们现在欠着审判者一条命，审判者识破了我们的意图，接下来的游戏会越来越难，他不允许我们这样钻空子。哎，吓死我了！老林，你们刚才玩的也太刺激了吧？你就不怕审判者真给你审判了？我也不确定，所以我在赌。赌？老林，难道说你知道审判者会修改结果吗？我不确定，但我能看得出审判者在享受一个更为复杂的过程。每个人存在什么心理，审判者他都知道。在刚刚的游戏中，我和秦雪的意图他早已察觉，所以我在赌。你就不怕万一审判者没那么讲究，你刚才差点就……怕，但我们没有更好的选择，至少我们赢得了时间。审判者设立层层规则，让游戏一轮轮升级，他更享受我们是如何挣扎算计，而不是简单的执行死亡。如果游戏就这么简单的一胜一负，一生一死，那这出戏就太没意思了。林默，你是否太过于自信了？将审判者的动机归结于观赏性，万一他享受的恰恰是我们自以为能行，然后绝望的过程呢？秦总，林默刚刚用他的方法让你赢，你不感激也就算了，
反而还责怪他。苏晴，在生死面前，情绪是最没有用的东西。我并非指责林墨，我也很欣赏林墨的勇敢，但正因为如此，我想告诉你们，在生死面前，将希望寄托于敌人动机的单一解读是致命的。审判者的规矩是充满恶意的，我们必须做好最坏打算。至于我，或者你们任何一个人，在接下来的游戏中，是盟友，也可能是敌人，这取决于游戏规则，以及我们如何利用规则。秦总，我倒是没有想到，你比我想象中还要清醒，我还以为什么？以为我只会高高在上的发号施令。苏晴，在生死面前，姿态和头衔只是累赘，活着才是我们的唯一目的。说的好听啊，秦总，那你倒是说说接下来怎么利用规则，别光唱高调啊。游戏继续，现在进行新一轮的匹配，罪证指控，对决者王副总和李丽。规则：你们将轮流指控对方一件不为人知的罪行，由我裁定指控是否成立。胜利者将获得奖励80万元，败者将被审判死刑。游戏限定10分钟，现在开始。看到了吧，审判者不会给我们任何喘息的机会，他更享受我们从希望到绝望的撕裂感。我们只能按照他的剧本走下去，直到我们都死亡。李丽，我给过你机会，可是你不中用啊。既然游戏已经开始了，那就别怪我不念旧情。王副总，游戏才刚开始，你怎么就那么有把握你能赢？万一输了呢？哼，那你的意思是说，你手里还捏着别的牌了？你猜？王副总，你做的那些好事，你觉得还能藏多久？你，哼，李丽，那咱们就等着瞧，看谁先玩死谁。哼，分公司去年那笔50万的公关费，你做假账吞了吧？证据就是你和供应商的邮件往来。哼，你别以为你删掉了，别人就看不到，我可都留着备份呢。你血口喷人！那笔账明明清清楚楚，证据是你伪造。指控证据链逻辑合理，指控成立，王副总得1分。王副总，你敢不敢承认，前年你利用职权逼迫销售部小张和你强迫发生关系，事后你怕事情败露，逼迫他离职，还有你电脑里那些偷拍女同事的照片和视频就是铁证。你放屁！那是竞争对手造谣，少在这污蔑我！指控具有社会新闻传播基础，符合逻辑，指控成立，李丽得1分。好，很好，李丽，这是你自找的。这是我最后一个问题，我指控你，你进公司根本就不是靠实力，而是靠关系造假履历。你就是个彻头彻尾的骗子！你胡说！哼，你电脑里那个加密的家书文件夹，就是你背后那个人指点你如何应对背景调查的邮件记录。你敢不敢打开手机，让大家看一看呢？我没听错吧？李丽背后有人啊？难道是咱们公司的哪个高层？真是知人知面不知心呢。老林，你们公司的人都这么劲爆吗？真是佩服佩服。这个指控太致命了，他针对的不仅仅是李丽个人，还把他背后的靠山也拖下水。如果成立，李丽就算能活下去，职业生涯也彻底完了。你胡说！那明明是我救，那完全是我凭自己的本事进来的。他刚说什么？舅舅？指控成立，王副总得1分，总比分2比1，王总胜利，获得80万。李丽失败，接受审判。
我不要，我不要死，我不要死！又死了一个，下一个该不会是我吧？审判者不在乎谁死谁活，他只享受我们之间互相撕咬的过程，直到最后一个。你们都看到了，是他先污蔑我的，我只是自卫而已。王副总，你对我们这里的每一个人，是不是都有一个这样的私密文件夹？审判者的高明之处不是杀人，而是诛心。他让我们自己拿起刀，捅向彼此最致命的软肋。从今往后，我们之间便不再有任何信任可言了。欣赏了一场精彩的内部清理，猜疑的种子是最美味的养料。新一轮游戏开始，各位准备好了吗？看来常规的问题游戏依旧无法满足诸位的期待，接下来的游戏咱们换个玩法。导游，请你指定一名人员和你一起参加这个游戏。哎，你这鬼东西怎么不按套路出牌啊？你怎么就盯上我了？不指定人员，让自愿参与。这个导游只是个外人，对他也不了解。看他这一路表现，除了嘴能说之外，也没有什么特别之处。跟他做对手，应该是赢吧？别太小看人了，说不定有2把刷子。喂，你们两个背地里说人坏话，有点不太礼貌吧？哎，我告诉你，我上知天文下知地理，不然我这导游也白干了。就算是现在不玩，之后的游戏也一样逃不掉。我参加，我要跟你对决，我倒要看看你到底有什么实力。怎么？我听你这话意思是有点看不起我？哎，我告诉你啊，不用老林，有他帮忙，你赢得了吗你？帮你搞清楚好不好？现在是我跟你对决，老林再有本事，他怎么帮你？难不成你让他帮你去死呢？王潇，你跟他那么多废话干什么呀？直接上！他既然那么想死，那就让他死个痛快呀！老林，你可看见了啊？你们公司的人欺负我，一会儿你可得场外帮忙，搞死你！这也没说能场外帮忙啊。再说了，我怎么帮你，还得看你自己的。很好，参赛人员确定。接下来我宣布游戏规则：认知战场进行概念重构游戏。规则由我提供一个概念，你们2人背对背，用1句话阐述你们对这个概念的核心认知。结果由我裁定谁的认知更接近现实。5局3胜，败者死亡。现在游戏开始。第一回合，第一概念，希望。希望就是人类在绝境中的坚持，是人类对未来的理性信念。希望，老林，这，导游，请回答。希望就是你以为飞机晚点会赔钱，最后发现是航空管制。导游的回答更接近现实，理由在绝对的规律面前，乐观的信念不堪一击，而认清现实的落空才是常态。什么？还能这么判定答案？规则如此，请继续接受挑战。第2回合，梦想。梦想就是人类对美好生活的憧憬，更是推动自身不断进步的源泉。梦想啊，梦想就是你想中彩票头奖，最后却发现连彩票号码都是被设计的。导游的回答更接近现实，理由：梦想很多时候在现实面前脆弱不堪，难以实现才是常态。这都能对，这完全不按常理呀，这也太牵强了吧。幸运女神眷顾，没办法。
请继续接受挑战。第3回合，爱情。爱情就是上头什么都好，下头相看两厌。老萧终于明白了规则，不过他这种生硬的扭转，审判官会认可吗？豪哥的回答也不算是错误的，不过听起来确实有点太刻意了。爱情，爱情哦，爱情就是你全心全意的准备了一份浪漫晚餐，等他回来，最后他却说他要加班。消失后更加接近现实，理由精准地描述了从畸形到平淡的普通过程，揭示了其短暂和易变的本质。看来找对了，切，瞎猫碰上死耗子了，切。请继续。第4回合，友谊。友谊就是利益交换，今天能为你2肋插刀，明天就能为了利益插你2刀。唉，萧世豪现在都没有明白审判者的目的，他永远在定义，却不知道在绝对的利益面前，友谊根本不值一提。友谊啊，友谊就是你掏心掏肺的对你朋友好，他却在你背后说坏话。萧世豪的回答更接近真实，理由友谊在现实利益面前常常受到考验，背叛与伤害并不少见。看来这一轮我又走对了方向，友谊这东西啊，就是经不起考验。豪哥，你这样的转变让人害怕。老萧只找到了表面的规律，但审判者真正想要的是另一种信奉的美好，亲手摧残践踏的过程。他这是在逼老萧主动否认自己。第5回合，成功。成功是经过不懈努力，克服重重困难，最终实现认可与目标。成功，成功就是你拼了命的去创业，最后公司还是倒闭。什么？导游的回答更加接近真实，理由成功路上充满坎坷，失败才是大多数人的结局，这才是现实的真实写照。不是，我已经按照他的套路来了，怎么还是不行？导游5局3胜，游戏结束。萧世豪，你败了。满腹经纶，不如满腹牢骚。哼，老萧，你读了那么多书，但在审判者眼里，什么都不是。意料之中，审判官要的不是故事，而是灵魂。耶，我赢了，我赢了，就这么靠骂街骂赢了。其实我自己也不知道我在说什么。这也太不可思议了，这样都能赢下对局。哎，老李，牛逼不？只能怪你运气好，歪打正着罢了。导游胜出，萧世豪接受审判。我不想死，我不想死，希望就是人类在绝境中的坚持，是人类对未来的理性信念。爱情，友谊，理想就是人类对美好生活的憧憬，更是推动自身不断进步的原产。成功是经过不懈努力，克服重重困难，最终实现认可与目标。
接下来游戏该清醒点了。审判者不在乎答案，他只在乎定义答案的权利。今天，他可以用荒诞定义希望；明天，他就可以用高尚定义屠杀。我们不是在玩游戏，而是在被他重新定义人的概念。消失好，审判完毕，下一轮游戏开启。荒诞的戏码暂时告一段落，生存的本质在于对未知的探索和抉择。接下来，让我们进入更精彩的环节——幸存者试炼。规则如下：1. 剩余全部人员每人都有一个秘密身份和专属任务。2. 每个人的任务互斥互补，需要合作，也可能需要背叛才能完成。3. 飞机降落前2人以上完成，全部存活；若无人完成，全员死亡。现在身份和任务分配中。李默，守护者，任务：确保苏晴不被淘汰。苏晴，观察者，任务：识破至少2人的真实身份。秦雪，审判者，任务：淘汰至少1人。导游，博弈者，任务：在不暴露自身的情况下诱导1人任务失败。王副总，掠夺者，任务：淘汰秦雪，使其任务失败。各位的身份已经分配完毕，游戏开始。秦雪，看来这场游戏的最终裁决就是你我之间最好的了结。很好，正合我意。大家都已经知道自己的身份了，规则很清楚，全员存活的关键是至少2个人完成任务。如果我们每人只顾自己，很有可能一起死。所以我提议暂时合作。林默说的对，但合作的前提是我们必须明确一点，我们的任务可能互斥，所以合作不是毫无保留的互助，而是基于共同生存的目标策略联盟。我们需要先了解彼此的任务方向，避免误判。怎么明确？直接说任务内容，那不等于明牌玩游戏了？会不会违规？不用说具体内容，我们可以靠关键词暗示。我们每人说出一个词，概括出自己任务的核心内容，这样我们既可以互相摸底，又不算直接违规。合理，我同意。我也同意，我听老林的。合作，任务内容很可能就是我们身边的某一个人，怎么合作？尤其是你，秦雪，以你一贯的行事风格，你的任务内容恐怕更加危险。跟你合作，他会死得更快。广播检测允许试探，关键词暗示，每人仅限1词，且关键词必须真实反映任务核心。从现在开始，每人有10秒钟时间思考。我的任务是保护苏晴，核心是保护，但太直白可能暴露关联，必须换个说法。倒计时开始，5、4。责任。真相。筛选。诱导。清算。关键词确认。秦雪的筛选与淘汰有关，王副总的清算在暗示最终目标是秦雪。看来王副总的源头指向很明确。好，关键词有了，我们现在来分析分析。我的任务是筛选，这暗示着很有可能是选择或者判断的决定。王副总的指向很明确，导游的诱导难以预料。我们现在要做的是建立信任基础。秦总说的可真含蓄啊！你的任务筛选，恐怕就是淘汰的意思吧？一个手握淘汰权的人，现在在跟我们谈信任，你不觉得这本身就是最可笑的笑话吗？王副总，你不要做无谓的揣测和人身攻击。现在是关键的时候，不能相互指责。我们现在的首要任务是根据关键词找出规则和漏洞，想办法完成任务，而不是起内讧。秦总，你继续说。林默的责任和苏晴的真相，很可能是探查类或者保护类的任务。
你们俩的任务很可能是互补。秦总竟然这么快就猜到了核心，他的洞察力比我想象的更加灵敏。秦总分析的很精彩，然后呢？你有什么方案？2个方案：一，我们选择全力合作，或者互相协作完成任务，但这需要建立很高的信任基础。风险在于，一旦有人任务复制，死得更快。2，选择难度最低，或者整体威胁最小的1到2人，集合资源，确保他们任务失败，用最小的牺牲换取多数人的生存。秦总，那你这话的意思，不就是让我们牺牲掉1、2个人？我们建议做理性的生存决策，在资源有限、规则残酷的情况下，确保多数人的生存。没必要说的那么冠冕堂皇，你直接说想让谁死不就行了吗？还有，你的名单上的第1个名字是不是早就写好了呀？王副总，规则针对的是所有人，不是你一个人。如果你硬要按照规则蛮干的话，很有可能牺牲掉我们所有人，结局就是一起死。秦总，我理解你的逻辑，但如果第2个方案实施，你我之间很难再有信任，后续的任务也会越来越难。林墨说的对，如果一开始就选择牺牲，那我们和制定游戏的审判者有什么区别？那么，我们就选择第1种风格。但是有一点我们必须明确，如果发现任务不支，必须第一时间沟通，否则死的不只是1个人。那我们现在该怎么办？秦总，你嘴上说的合作，但你的任务筛选本质上就是要淘汰我们其中的1个人，这本身就是最大的利益冲突。你怎么敢保证你不是在利用合作来更好的完成你的筛选？因为我的任务是主动筛选，如果我失败，就意味着失去1个淘汰名额。审判官一定不会允许自己的游戏失去平衡，他一定会用更随机、更不可控的方式补位。保留我，意味在最后关头保留1个可控的谈判筹码，或者可牺牲的谈判选项，这才是对存活率唯一的胜利。哼，筹码？秦总，你是把你自己当筹码，还是把我们当你谈判的筹码？我看我们所有人都只是你理性计算力的变量罢了。秦总，就没有别的办法吗？我们就非得这样算计的这么清楚吗？如果你们觉得我的方案太残酷，那也可以换一个更公平的方式，投票选择1个最应该牺牲的人。我反对，秦总，你的概率计算可能是正确的，但我们现在面临的是生死，不是开董事会做风险评估。一旦开始投票选择牺牲者，那我们就彻底沦为了审判者想要看到的样子。猜忌、背叛，这不是合作，而是一场有组织的自相残杀。那么，你有更好的方式可以保全我们所有人吗？如果任务互斥，如何破局？我暂时还没想到。处罚，你可以在1分钟之内匿名向审判者举报任意1个人的真实身份的猜测，若猜测正确，你获得抵消1次任务失败的权利，同时被举报将面临1次审判质问，若猜测错误被审判死亡。是否举报？倒计时59、58。举报？匿名举报？这又是什么鬼任务？猜对了，能不受惩罚，我倒是可以接受，但猜错了就得死。举报谁啊？王总一直在找茬，他的关键词是清算。哎，你怎么了？没事，就是有点紧张。他绝对有问题，肯定是审判者给他发了私信。审判者私信？难道是？导游，你是不是收到什么消息了？没有，我就是刚才没明白规则，就看了一遍。鬼鬼祟祟，是不是审判官单独给你发任务了？行了，不管是什么，我们必须在情况最糟的时候做出决策，是合作，还是执行我的筛选方案？决定？秦总，你刚才就一直在诱导我们做决定。你的任务筛选看似在救我们，实则是在把我们一步步推向死亡。是不是就是那个把我们所有人骗上这架飞机的直接关联者？王副总，你是什么意思？意思就是我怀疑
这一切的根本源头就是你。你的任务筛选根本就不是游戏的一部分，很可能就是在杀人灭口。指控需要证据，如果你怀疑我和审判官有关系，那就请拿出证据来。如果没有，你的内讧就是把我们所有人往火坑上推。要证据？好啊，导游，你从一开始就认识林默，而现在又在拼命的维护秦雪。你的任务就是秦雪安排你一直在搅浑水，我们所有人早就串通好了，是不是？你胡说！我维护谁了？这里除了林默，我谁都不熟，我跟谁沟通？王副总，你血口喷人你！王副总，你冷静一点。我们现在相互猜忌指责，正是审判者想看到的。在没有证据之前，任务可能是互斥，也可能是互补。猜忌同伴，就相当于自毁长城。哼，我的任务是清算，而秦雪就是最大的嫌疑，而导游的行为轨迹就是最好的旁证。我他妈都说800遍了，这事跟我没有关系。你要发疯别带手，别像疯狗一样见谁咬谁。够了，林默说的对，王副总，我理解你的情绪，但请不要用情绪影响行为。导游，如果你还想活下，就闭嘴。现在最重要的是信息，我们必须尽快梳理出每个人的线索，找出漏洞。我建议，我们每个人再说一个关键词，给自己的任务提供额外的线索，这样既能够保证任务的透明度，又不算完全暴露。必须同时进行，防止有人临时编造。剩余时间42秒。时间快到，到底要举报谁？你一直在偷盯着手机，干什么？没事，看时间不行。王副总的关键词是清算，还一直咬着秦雪不放，这很明显是冲着秦雪去。审判者让我举报对身份的猜测，如果我猜他的任务是秦雪，这算不算猜测身份？从刚才开始就心神不宁，肯定是审判者又给他发了私信，而且是可能左右他决定的信息。审判者他已经开始逐个击破了，我们必须更快行动起来。开始吧，我的线索是必要之恶，我的线索是盾牌。镜子。审判。误导。举报倒计时还剩5秒，是否举报王副总身份？刚刚是清算，现在是审判。王副总的任务是淘汰秦雪，虽然不明确具体身份，但已经是准确误读。读一把。检测到匿名举报，举报内容：王副总首要任务是淘汰秦雪，举报结果猜测正确，举报者获得抵消1次任务失败惩罚奖励，被举报者王副总接受惩罚。审判质问。果然，并不是非要猜准身份，只要猜中任务意图也算。活过来了。审判质问？什么审判质问？谁他妈举报我了？你们有人私自接受任务，对不对？是不是你？刚才就看到你一直在看手机，肯定是你！你他妈敢举报老子？是又怎么样？你刚才不是一口咬定我和秦总串通，不是你的清算目标吗？我不先动手，难不成等着被你弄死？果然是你！老子他妈先弄死你！够了！不想死的，跟我来！规则里说了，我们的任务可能会出现背叛，这就说明是可以举报的，而且我们每个人都有可能有举报或者被举报的机会。王副总，你冷静一点。导游拿到豁免权，他就算任务失败，也能再活一次。王副总，你的身份已经暴露了，现在最危险的就是审判质问。
我们必须一起应对。叮咚！被举报者王副总，你的身份已经暴露，现在请接受审判质问。你是否承认你的任务目标是淘汰金雪？30秒时间，超时或未回答，立即死亡。没时间犹豫了，小活命，快承认！对，我的任务就是淘汰秦雪。叮咚！你的任务依旧是在落地前亲手将秦雪淘汰，原有限制取消。秦雪，听到了吗？我现在已经没有任何限制了，我可以正大光明的淘汰你，你就别怪我了。取消限制，那就说明王副总可以用任何手段去针对秦雪。那怎么办？你现在有豁免权，某种意义上你是最安全的人。不过，我希望你能放下自保的念头，帮我们大家一起找出破局的方法。行，听你的。作为审判者，你已经获得一次强制揭露权限，其身份与任务是否使用？我获得了一次权限，可以公开一个人的身份和任务。你要公开谁？道友。为什么又是我？因为你现在有豁免权，公开你的身份，风险最低。我已经大致猜到了，你的是诱导他人失败，所以你对我们所有人都有威胁。你这是逼死我！公开了煽性我还怎么完成任务？公开你，让大家防备你，可以促使你转换思路，不再只是想着诱导。你的任务失败，可以用豁免权抵消。如果我们全军覆没，你的豁免权也毫无意义。秦总，我理解你的逻辑，但这样会不会太残酷了？也许这是目前最理性的选择，用一个人的安全换所有人的警惕。审判者行使权限，强制揭露艺人身份、导游身份。博弈者任务在不暴露自身意图前提下，诱导艺人，任务失败。叮咚！提示：身份已经部分公开，进入明牌阶段，所有幸存者身份皆可见，禁止进行身份猜测类举报。最终阶段开启。明牌阶段，秦总，您公开导游的身份就是为了这个？没错，现在底牌亮完了，审判官想看的就是我们如何在明牌下自相残杀。我们偏要打给他看，明牌怎么玩。我的任务依旧是淘汰秦雪，明牌合作，好啊，我倒要看看你们接下来到底打算怎么玩。别放弃，我们还有时间，也许你的诱导可以换个方向。现在都明牌了，我要换什么方向？谁还会上当啊？就是因为明牌了，所以不用伪装和猜忌。接下来，你的诱导对象不是我们中的任何一个人，而是审判官。等等，误导审判官，什么意思？就是利用审判者依赖我们提供的信息进行判断这个漏洞，我们上演一场内讧的戏码，让他错误判断，以为游戏成功了。我明白了，如果我们的目标变成审判官，那我们的任务内涵就可以根据新的目标进行扩展解释。这样，我们就不用局限于原本的任务之中，而是如何误导审判官，如何让审判者出来重新制定行动。这确实是不错的想法，可具体该怎么做呢？审判官可不是好糊弄的。你的任务是至少淘汰一人，但如果能淘汰掉的这个人不是我们其中的任何一个呢？什么意思？难道你又想淘汰死人？那一招已经不管用了，这一次我们换个方式。林墨，我的任务就是淘汰秦雪，这是死结，你他妈又想搞什么鬼？如果我们让审判官任务失败，审判官是规则的制定者和裁判，他的终极任务就是让这场游戏按照他的剧本走下去。如果我们让这个过程彻底失败了，对，如果没有人被淘汰，如果所有人都完成了任务，如果我们都活了下来，那么审判者的游戏就失败了。可能吗？这该死的玩意儿能被打败吗？所以我们要重新定义任务成功。你的任务是诱导一人任务失败，那如果你成功诱导审判者游戏失败，那你算不算任务成功？诱导审判者，
这他妈也太疯狂了吧！叮咚，有趣的思路，但挑战规则者必将承受规则的怒火。所以我们必须赌。现在重新分配任务。苏晴，你的观察是关键，仔细分析从审判者出现的所有信息和规则漏洞。秦总，你的审判特权也许能用到关键的时候。王副总，现在不是纠结个人恩怨的时候，大家活着才最重要。我希望你暂时转移目标，我们共同的敌人是审判官。行，只要能活下来，以后对付秦雪机会多的是。我同意。发挥你的诱导，向审判官传递错误信息，让审判官判断失误。至于我，我用全力守护好你们每一个人，确保这次任务顺利的进行。好，那我就再相信你一次。但如果失败了，或是让我发现是个圈套，林墨，我第一个不放过你。你还挺轴啊！行了，别废话了，赶紧按照计划行事。规则漏洞1：审判者禁止物理暴力，但信息战和心理战是空白。漏洞2：他鼓励举报和猜忌，说明他是依赖我们内部的信息进行判断。审判官，我要举报王副总因为任务被公开，现在立即打算对秦雪动手，他们的合作完了。叮咚，信息收到，正在核验，检验无效，请购一次。虚假信息干扰游戏进程。果然有漏洞，审判官靠我们提供的信息进行判断，他并不能完全笃信，他必须依赖外部条件和信息做出判断，这是我们最大的机会。普通的虚假信息不行，我们需要更真实的表演。林墨、苏晴，得罪了。林墨、苏晴，你们不要再演戏了，你们根本就不是相互排斥的吧？一个守护，一个观察，我开始控制吧。留着你们，我们都得死。秦雪，你疯了！你为了活命就要把我们推出去当替死鬼吗？秦雪，你太过分了！刚才要不是林墨想办法，我们早就被你的方案给害死了。现在转眼就翻脸不认人，是不是谁有用你就先利用谁，没有就一脚踢开？你们怎么回事？这是干啥？对，秦总说的对，我早看你们两个人不对劲了。你们两个人任务是不是就是不求我们信任，然后你们两个一起通关，把我们全卖了？审判者，你看见了吗？全完了，全乱了，信任没了，已经开始互相残杀了。你的游戏成功了，你赢了。精彩的表演，人性的挣扎，伪装的忠诚，精心算计的背叛，这一切的戏剧性真是百看不厌呢。审判者在欣赏，但没有判定，戏还不够真。我们讨论的再激烈一点。我就知道，秦雪，什么合作，什么信任，都他妈是骗老子的。果然又开始筛选了，对吗？王副总，你不是要淘汰我吗？来呀，现在就是机会，看看谁先死。你以为我不敢吗？叮咚，天真的玩家们，你们似乎忘了，在绝对的规则制定者面前，一切的计算和谋略不过是徒增趣味的点缀。最终裁定即将等等，我明白了，我彻底明白了。审判者，你的规则有漏洞，我的任务完成了。我的任务是识破身份，规则只要求结果，没规定过程。看清楚，我的任务是要求识破2个人的身份，是你自己开启了明牌模式。现在林墨是守护者，导游是博弈者，这些信息都是你亲自公开，完全公布的。我只要确定这些信息，就等于识破了他们的身份。规则只要求识破，并没有规定识破的方式，所以在规则层面，我的任务完成了。规则就是规则，如果你现在否认我的任务完成状态，那就是亲手推翻了这个游戏的根本。你是在亲自承认这个游戏漏洞百出，任人践踏吗？审判者，规则是连锁的，既然苏晴的任务已经完成了，那就意味着她存活着，那么我的任务
保护苏晴不被淘汰的前提条件也已经达标了，我们守护者的任务也完成了。按照规则，2人及2人以上完成就算达标。现在林墨和苏晴已经完成了任务，按照规则，我们应当全部存活。还有我，虽然我诱导失败，但是我引导出了规则的漏洞，这难道不是另一种意义上的任务失败吗？规则上可没有说不允许我这样创新的解释，你得承认我的创意。我的任务是清算秦雪，这一切背后的元凶也就是你。难道权力受挫，权威受损？这难道不是彻底的清算吗？我要求我的任务以此种方式完成。叮咚，逻辑链检测成立，规则优先原则生效，最终裁决如下：苏晴完成任务，林墨完成任务，秦雪任务未完成，导游任务判定存在争议，规则为禁止创新解释暂定完成。王副总任务目标未达成，任务失败，结果多人完成任务。根据规则，全员存活。我们没有死，我们都还活着。没想到你会想到这一层。我当时也是碰碰运气，没想到竟然成功了。掠夺者，你的清算并未完成，真正的掠夺是夺取最终的生机，最后一次机会，完成你真正的使命，确保审判者的权柄得以传承。奖励赋予你决定最终结局的权利。女士们、先生们，我们即将开始下降，预计30分钟后抵达 M 国国际机场。游戏真的结束了吗？你们觉得审判官真的会那么轻易放过我们吗？决定最终结局的权利，审判者，你到底还想玩什么？那个老林，你那个苏晴，我没想到你身材还挺好的。等等，刚才广播说飞机不是在下降吗？怎么还在上升？不对，不对啊！怎么回事啊？还有下轮游戏？恭喜通关，幸运者们！但回家的跑道需要你们自己抉择，最终选择，请在落地前选出唯一一个审判者继承者，承载游戏规则，继续审判。若放弃选择，飞机将永远迷失在时空裂缝。倒计时10分钟。审判者继承人，这是什么意思啊？是要接替审判者的意思吗？继续审判，这游戏他妈的根本就没有结束。选一个人来继承审判官的权利，看来我们其中必须要有一个人牺牲，来传承这个诅咒。这不是继承，是诅咒。被继承的人要永远活在审判他人的地狱里。我们不能选，这是审判官最恶毒的陷阱。一旦选择，就认同这个规则，游戏永远不会停。可是不选，飞机将永远迷失。秦雪，你最理性了，只有你来继承这份权利，再合适不过了。这或许就是我对你最后的清算。你什么意思？难道你一开始就知道最终的任务？不错，审判官给了我最终的任务和审判，我的任务就是确保审判权的传承，还有大家最终的结局权利。秦雪，这可不是我的个人意愿，而是审判官的命令。要想所有人活下来，你必须选择，这就是我最后的使命。我不能认同，这太荒谬了。我们为什么要遵循这个游戏的规则？你早就知道这一切，对不对？你一直在利用我们。利用？我不过是在执行我的任务罢了，就和你们所有人一样。现在该轮到秦雪来做选择了。林墨，
我该怎么办？我们不能被王副总的话左右，这背后一定有更大的阴谋，不能轻易就范。对啊，秦总，我们再想想办法，不能就这么接受这个莫名其妙的继承。云墨，真的没有办法了吗？秦总要是选了那个继承，那就永远都回不来了。要是不选，我们……操！这他妈什么破游戏啊！我们一定要想办法破解，不能任人摆布。拒绝？你拒绝得了吗？或者说，你想代替秦雪接替审判官的身份？我提议，我们放弃，我们宁愿选择一起回去面对现实，要么一起消失，也绝不继承。叮咚，令人惊讶的选择，拒绝权利，选择共同承担不确定性。恭喜你们通过了最后的考验。不过，王副总，你最终的任务并没有完成，所以你要接受审判。难道说，我改变的是我自己的结局？王副总，你准备好接受审判了吗？反正都是死，说吧，你审判的最终目的是什么？给我个痛快！王副总，这是放弃反抗了。反抗有什么用？不过也是他活该，谁让他刚才想害死秦总？很好，那么现在，王副总，你的最终审判是……等等，林墨先生，你还有什么话要跟王副总交代吗？不还有一张豁免权吗？赶紧拿出来呀！老林，你玩游戏玩傻了吧你？他刚才逼迫秦雪，他想把我们所有人都害死啊！那也是为了遵守审判者的规则，并不是他的本意。再说了，都到这个时候了，不能再死人了。老子这辈子做过最亏本的买卖，就是救了一个想害我的人。也罢，这玩意儿反正在我手里挺晦气的。审判官，我要用我的豁免权消除对王副总的一切惩罚。叮咚，真是一场精彩的人性演绎！豁免权生效，王副总审判取消。谢谢，谢谢你们。叮咚，亲爱的女士们、先生们，我们的飞机已经降落在 M 国国际机场。